5个行为看似有病，其实是身体在保护你。1、挑食。对部分人而言挑食可能是身体的自我防御。若天生对某些食物过敏，身体会通过厌恶感让你远离，避免引发过敏反应。但是并不是鼓励挑食，在不过敏的前提下，还是应该均衡饮食。2、手脚冰凉。其实是身体资源分配策略。当环境变冷时，身体会自动收缩四肢血管，减少手脚的血液供应，把更多的血液输送给大脑、心脏、肝脏等重要内脏器官，确保核心器官温度稳定、功能正常。同时也提醒你该加衣服了。3、容易晒黑。晒黑其实是皮肤的防晒盾皮肤中的黑色素细胞在遇到紫外线时会加速产生黑色素，像遮阳伞一样覆盖在皮肤细胞上，遮挡紫外线，进一步穿透皮肤，减少对细胞 DNA 的损伤。4、咳嗽。当呼吸道进入了灰尘、细菌、病毒等异物，或因炎症产生分泌物时，大脑会发出信号，让呼吸道肌肉收缩，气流快速冲出，通过咳嗽将这些有害物质排出体外，避免它们在肺部堆积，引发感染。5、发热。当细菌、病毒入侵身体，免疫系统会释放制热物质，让体温升高，抑制病菌的繁殖，还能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让它们更有力地消灭敌人。